姑娘，听你妈说你昨天晚上学爸爸睡觉了，怎么学的？来，爸爸咋打呼噜的？这么打呼噜的呀？怎么打的？呼噜的？爸爸咋喘气儿的呀？爸爸怎么喘气儿的呀？这爸爸的，是不是？爸爸是不是这样的？是吗？是吗？还瞅你那个亮片呢。亮片呀，好看吗？好看吗？好看。你学我干啥呀你？你学爸爸干啥呀？你学没学爸爸？你要这个呀？他想走你这玩意儿了，闪闪亮亮的。哼，你为啥学爸爸呀你？学爸爸好玩啊？啊？学爸爸好玩不？学爸爸好不好玩？给爸爸切个水果吃吧。啥都会学呢，现在。我笑死我了。那你没拍下来我看看他咋学的呀？当时。黢黑的。哈，姑娘，你说你真爱学哈？现在就是学。姑娘，还学呢？你会吗？你打个响，你看我姑娘会不会？你会打响吗？上爸爸这儿来。你看爸爸干啥呢？你会打响吧？你会吹口哨吗？你看爸爸，你会吹吗？会吹吗？你会吗？他不会，直挠头，有点高难度哎。他搬的箱子。他让我给他打开。啊，你现在真聪明。是吗？你说开，你说开，开，开。你说开。哎，别抠我脚，埋汰。开不开？开不开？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妈妈给你打开。知道玩玩具呢。打开了。哎呀，知道拿那儿呢。你才多大啊？啥都会了。不要，爸不要，自己玩吧。哎，别让他碰电源哦。好。我不要，你要玩你自己玩。你自己玩呗，不用给别人啊，自己玩就行。他总是想和别人一起玩，就玩那个的话，他得拿着我的手指头，他拿着我的手指头让我去摁去。是吧，臭宝？完这个还非得给，不要还不行，硬给，硬给。要跟。要，你看不要不行都。哎呀妈！跟你太奶一样吗？不要不行，太奶给别人东西就是不要不行。